大家好，本期我们分享的是这才是魏延之死的历史真相，诸葛先明识历史，已知酒后反西川，故留马岱长坚守，即应登时斩魏延。这首诗赞颂神机妙算的诸葛亮早就预见到魏延脑后有反骨，酒后必反，并在他病逝时留下除魏延的妙计。鲁迅先生在其中国小说史略原名传来之讲史中谈到三国演义时说，至于写人亦颇有诗，以致遇险刘备之长后而四尾，撞诸葛亮的多智而近腰。这句话是有道理的，不看到三国演义的优点是民族虚无主义，但不指出他写人方面亦颇有失，也不利于正确认识古典小说。蜀国名将魏延勇猛过人，智勇双全，他为了蜀汉事业南征北战，战功赫赫，立下不朽功勋。然而在三国演义这部小说中，魏延却背负了一个谋反的罪名，这是典型的写人亦颇有失。魏延之死是三国蜀汉一个令人唏嘘的冤案。当刘备被曹操大军打得落花流水，带领新野樊城百姓打算投奔襄阳的刘琮时，刘琮不仅不接纳，反而命令戴瑁、张允乱箭要射死刘备。在刘备危亡之际，魏延杀死守门将士，呼唤刘备进城。由于刘备怕惊扰百姓，转奔江陵而去。魏延逃离襄阳后，因寻找不到刘备，无奈之下只好转头长杀太守韩玄。由此可见，魏延是仰慕刘备的仁义，在刘备危难败北之际真心相投，并非追名逐利之辈，他投奔刘备的决心是坚定的。关羽攻打长沙时，关羽与黄忠惺惺相惜，当长沙太守韩玄要杀黄忠时，魏延挺身而出，铲除了轻于杀戮、重皆遏制的韩玄，冒死救下黄忠，一起投奔关羽。由此可见，魏延对刘备是忠肝义胆。此后魏延跟随着刘备、诸葛亮下西川，取汉中，七擒孟获，六出祁山，魏延无不身先士卒，每逢冲锋陷阵，攻无不克，立下累累战功，夺取汉中之意。魏延大战曹操猛将庞德，又一箭射中曹操人中，在三国演义的大小千百次战斗中，直接伤及曹操者只有魏延一人，其功绩绝不亚于关云长。诸葛亮北伐中原，五虎将多以先后亡故，赵云年事已高，北伐重任都落在了魏延的肩上。诸葛亮每次出征，唤诸将听令，为首第一人乃魏延，其重要性仅次于诸葛亮。然而就是这样一个忠义良将，怎么就成了脑后有反骨、酒后必反，并被马岱斩杀的叛将呢？长沙之战后，当关羽引魏延去见诸葛亮时，诸葛亮当即喝令，刀斧手推下斩之，幸亏刘备说情，才得以保全性命。诸葛亮的理由是魏延不忠不义，脑后有反骨，酒后必反，这其实是站不住脚的。东汉末年，群雄未见霸业，都在招揽四方豪杰，魏延敬刘备仁德，宽厚爱人，杀韩玄是为民除害，顺乎民心，对刘备不算不忠，彼时天下分崩，英雄择主而事，魏延杀韩玄投刘备是弃暗投明，算不得不义。把魏延和其他投蜀的英雄人物对比一下，法正是刘璋之路，居益州之地，却为刘备出谋划策，夺取益州，老将严颜本为刘璋八郡太守，不仅自己投降了张飞，还招降沿途官邑45处。刘备攻取洛城时，刘璋部将张翼在城上砍杀刘珪，开门投降。刘备取西蜀时，刘璋部将降者甚多，当时诸葛亮都热烈表示欢迎。如此说来，刘备麾下不忠不义之人可谓不少，
为何唯独魏延杀韩玄献长沙的义举就被诸葛亮喝令要杀之呢？再者，古代的大将征战疆场均全身铠甲，诸葛亮是如何透过魏延的头盔看到他脑后有反骨呢？这实在是令人疑惑，也令人觉得荒唐可笑。只能说魏延投降的不是时候。拨开历史迷雾看真相，在中国历史上千百年来被人赞颂德才兼备的忠臣诸葛亮，也有他不为人知的一面。有人的地方就有江湖，有权力的地方就有斗争，有纷争就少不了算计和阴谋，从古至今概莫能外。关羽攻长沙，大战旗鼓相当的老将黄忠论武功不亚于关羽，论弓箭百步穿杨绝对在关羽之上。诸葛亮的本意是坐看关羽出丑，最好是死于黄忠的剑下，谁让这个不可一世的二将军不把大军师孔明先生放在眼里，又屡次破坏他的联吴抗曹的隆中大计呢？在威信和权力面前，没人可以做到绝对的无私和高尚，诸葛亮亦是如此。诸葛亮本以为关羽拿不下长沙，可偏偏冒出个出场不是时候的魏延协助关羽轻取长沙。魏延此举使大将军的心思落了空，坏了人家的如意算盘，人家不恨你才怪。所以诸葛亮对魏延见面就要杀，即便杀不掉也要挫一挫关羽等将领的威风，也让主子刘备看看自己首席大将军的魄力。诸葛亮此举还有另外一层意思，帮助关羽者就是得罪我孔明先生，在我这里就是死路一条。所以我们就不奇怪关羽孤军伐曹，失荆州后败走麦城，成都方面却未出兵相救，甚至连个象征性的动作也没有。我们也不奇怪当关羽被杀的噩耗传到成都，刘备哭倒在地，而诸葛亮却淡淡地说，主上少忧，自古到生死有命，关公平日刚而自矜，故今日有此祸。诸葛亮和关羽将相不和，但有刘备在，诸葛亮只能隐忍在心里，没有爆发而已。诸葛亮不敢轻易动二将军关羽，因为他的分量太重，而魏延在刘备活着的时候又非常受重用，立下赫赫战功，也是没有机会轻易除掉的。但是梁子结下了，除掉你只是早晚的事儿。神永远是知面不知心，人性也就是这么复杂。但魏延也是有缺点的，他和关公一样骄傲自大，刚愎自用，再就是不识时务，嘴欠，更加剧了他的悲剧。诸葛亮第一次北伐，魏延提出了子午谷奇谋，想效仿韩信明修栈道，暗度陈仓，一举拿下长安和潼关。而诸葛亮大军除斜谷进兵长安、潼关，两军一道会师于潼关。诸葛亮出于用兵谨慎，故弃而不用，但诸葛亮在驾驭下属的方法上是有明显问题的。诸葛亮对魏延的大胆建议，即使不采用也应该给予鼓励和保护，以免挫伤魏延和其他将领的积极性，但诸葛亮没有这么做。不仅如此，由于诸葛亮不信任魏延，守街亭这样的重任，当众人都以为要交给魏延时，诸葛亮偏偏交给了毫无实战经验的马谡，还要把魏延当小孩哄，说什么前锋破敌者乃偏僻之将耳，而让魏延策应则是大都督之任也。魏延久经战阵，智勇双全，岂是那么好骗的？只不过魏延心里狠狠地骂着娘，表面上假装应承罢了。果然马谡失街亭，诸葛亮第一次北伐失败，蜀国十年之功毁于一旦，对诸葛亮而言则承担了常人难以想象的痛苦。按说这个时候要是识相的，就应该给顶头上司诸葛亮以安慰，或者干脆沉默不语。可不识时务的魏延偏偏大发不满，叹恨己才用之不尽，这不是在诸葛亮伤口上撒盐吗？
再者，诸葛亮是蜀汉鼎国丞相，是北伐的统帅，仗怎么打自有他的全盘谋划，他需要的是无条件的服从。这才一出祁山，魏延就如此不服，这以后还怎么驾驭，这是诸葛亮所担心的。总之，两人之间互相怀着恨，导致矛盾日深。诸葛亮处处压制魏延，并多次扬言要杀他。嘉靖版本《三国志·通俗演义》诸葛亮四出祁山一节中，陈氏和魏延没有按诸葛亮的安排进军，等之报告了诸葛亮，孔明笑曰：魏延素有反相，吾知彼常有不平之意，吾怜其勇烈而重之，吾昔与先帝言，久后必生患害，今已显露，可以除之。由此，诸葛亮杀心已定，而且无法再挽回。历史上玩大刀的永远斗不过玩权谋的，尤其是有人从中挑唆的时候，这种误解和仇恨只会进一步加深。魏延和杨仪各有性格缺陷，魏延性情高，而杨仪性权侠，这两个人相互不对付，关系有如水火，他们之间的矛盾蜀汉内部尽人皆知，这在任何一个集团内部，包括当今的企业都无法避免，毕竟有人的地方就有争斗。但是对这两个死对头，诸葛亮没有采取任何调和措施或将两人分开，而是把他们都放在战争的前线做自己的左右手，只有下属内斗都把上司做救命稻草，这样才能够有效驾驭。从古至今，用人的权术莫不如此。三国志董允传中，裴注引襄阳记，以及裴松之引汉晋春秋资治通鉴，以及嘉靖版本的三国志演义，都讲了这样一件事儿：诸葛亮六出祁山前，派费祎出使东吴，吴主孙权设宴招待他，吴主问曰：丞相军前善识兵机，当先破敌用谁？答曰：独魏延为首也。吴主又问曰：既见功劳，监管粮草用谁？答曰：常是杨仪也。吴主笑曰：朕虽未见此二人，久知其行，朕乃小辈耳，与国何益？若一朝无孔明，必为两人取败矣，卿等于君前，何不深意也？曰：陛下之言是也，臣今归去，严加记之。魏祎将孙权议论魏延杨仪之事告诉诸葛亮，吴主孙权说魏延杨仪都是小人，对蜀国没好处，如果诸葛亮不在了，蜀国必亡于此二人，暗示费祎要提醒诸葛亮，我可是为你们好啊。在这里，孙权挑拨了诸葛亮和下属的关系，使了坏是有他的政治考量的。东吴和蜀国亦敌亦友，都是相互利用的关系，孙权并不希望蜀国君臣团结，也不希望诸葛亮北伐成功，只有让他们内耗，东吴才能得渔翁之利。而费祎为了向诸葛亮邀功，如实打了小报告，对于孙权的看法，诸葛亮闻之以为之言。对于诸葛亮而言，本来就忌讳防范魏延，连孙权都这么说了，就更加坚定了他要除掉魏延的决心。这事儿放在现在也一样，你辛苦为老板卖命，老板用人时间长了就感觉不到你的好了，内心深处会隐隐的猜测你是否有什么问题，而一旦有一个分量很重的人说几句坏话挑唆一下，你的老板可能立马就信了，这样才能证明自己有先见之明。人嘛，就是这么怪。孔明叹曰：真聪明之主也，此二人无非不知，为惜其智勇，不忍杀之。费祎曰：丞相早已驱除。孔明曰：已定夺下了，拜辞回成都去了。不仅有外人挑事儿，再加上身边一个信任的内臣敲边鼓，那你的罪名就坐实了。对魏延而言，不杀你杀谁？但是魏延并没有表现出谋反的迹象，除了偶尔有抱怨，这属于性格原因，其他的真找不出杀他的理由。
所以除掉魏延巧做的巧妙，诸葛亮溜出岐山，派魏延领兵引诱司马懿进入上方谷，打算用火烧的方式把司马懿父子烧死在上方谷。嘉靖本卷《三国志演义》中，孔明火烧木扎寨一节，魏延望后谷中而走，只见谷口垒断，仰天长叹曰：“吾今休矣。”司马懿见火光甚急，乃下马抱二子大哭曰：“吾父子断死于此处矣。”魏延告曰：“马岱将葫芦谷后口垒断，若非天降大雨，严同500军皆烧死谷内。”诸葛亮火烧上方谷，除了要烧死司马懿，还要一同烧死魏延。这一石二鸟之计巧妙狠毒，眼看此二人都将葬身于火海，谁料天降大雨将大火扑灭，司马懿侥幸逃脱，魏延也捡回了一条命。魏延不是傻子，他难道不明白？魏延质问为什么要这样做，孔明大怒，唤马岱深责曰：“文长乃吾之大将，吾当出售计时，只教烧司马懿，如何将文长也困于谷中？请朝廷福大，天降骤雨，方才保全。倘有疏虞，又失吾右臂也。”诸葛亮佯装大怒，把责任都推给了马岱。孔明大吃，武士推出斩首回报。却说众将见孔明怒斩马岱，皆败于帐下，再三哀告，孔明方免。令左右将马岱剥去衣甲，杖背40，削去平北将军陈仓侯官职，贬为散军。诸葛亮深知让马岱背黑锅，又怎能瞒得过魏延？马岱则毙，回到旧寨，孔明密令樊建来谕曰：“丞相素知将军忠义，故另行此秘计，如此如此，他日成功，当为第一。”可只推是杨仪交如此行之，以解魏延之仇。待受计已毕，甚是欣喜。次日强行来见魏延，请罪曰：“非待敢如此，乃长史杨仪之谋也。”诸葛亮受计马岱，让他传话给魏延，说是杨仪的阴谋。此二人素来不和，魏延自然就信了。以魏延的性格，更加愤恨杨仪。所以说呀，这玩大刀的终究是玩不过耍权术的。诸葛亮此举自以为聪明，但却是大大失了一招，为他死后蜀汉政权内乱种下了祸根。诸葛亮玩的这手太过阴险毒辣，自然是有人看不下去了。此人就是明代著名的思想家、史学家、文学家李卓吾。李卓吾在《孔明火烧木扎寨，孔明秋夜祭北斗》评论：“孔明如此谋杀魏延，必何肯服？何不明正其罪，乃为诡计乎？此正道之所无也。如此举动，却也羞人。”李卓吾毫不留情地痛斥了诸葛亮，在魏延没有丝毫反击，并且功勋卓著的情况下，要把他和司马懿父子一起烧死。阴谋败露之后，又嫁祸杨仪，激化两人的矛盾。李卓吾痛斥诸葛亮与奸雄曹操有何区别？只不过到了清初，一个帮诸葛亮兜老底儿、做掩饰的重要人物出现了，他就是文学批评家毛宗岗。为了迎合当朝统治者本着拥留反曹的强烈倾向，对《三国志演义》进行了大肆加工改造。在毛宗岗版本《三国演义》里，把诸葛亮对待魏延的一切错误统统勾销。魏延早就看出他脑后长了反骨，对他的种种算计都是合情合理的。一计斩魏延，更证明了诸葛亮的神机妙算。毛宗岗尽全力塑造诸葛亮奇绝的人物形象，极力美化诸葛亮，把诸葛亮微小的不足都要加以文饰，把曹操塑造成大恶的奸雄形象，竭尽全力歌颂诸葛亮，把诸葛亮塑造成一个光鲜照人、鞠躬尽瘁、死而后已的良臣贤相的楷模。这个造神运动很成功，诸葛亮成为了民族精神的象征，历来被世人称颂。
但是这种篡改用力过猛，鲁迅先生评价壮诸葛之多智而近妖，可谓一针见血。现在世人所称颂的千古良将诸葛亮，那只是文学作品中一个虚化的诸葛亮，早已不是历史上真实的诸葛亮了。诸葛亮死后，魏延继续以振兴蜀汉为己任，主张继续北伐。魏延说，垂相虽亡，吾自当率兵击贼，云何以一人之死废天下之事也。魏延这些话丝毫没有背反之心，反而说明了他要继续率诸军击贼，不能因诸葛亮之死而中断北伐事业的雄心壮志。三国演义中有魏延背反的故事情节，也有诸葛亮一计斩魏延的描册，这纯粹是毛宗岗的篡改虚构，而且这种虚构也完全站不住脚。如果魏延真要叛反，又何必从五丈原撤退时抢在杨仪之前南返呢？他完全可以率领本部人马在前线倒戈，投降曹魏。如果魏延真要叛反，完全可以回军时以迅而不及掩耳之势，君临成都城下，夺下蜀国政权，又何必一次次表奏杨仪造反，让蜀主来裁断？他完全可以带兵直接杀掉杨仪，但魏延都没有这样做。陈寿在《三国志魏延传》中亦做了比较客观的结论，原言意不北降魏而南还者，但欲除杀仪等，这都印证了魏延根本没有叛反之心。但是君子斗不过小人，一代名将魏延没等死于他征战几十年的沙场，却死于叛臣杨仪之手。诸葛亮没能做到的事儿，杨仪替他做到了。杨仪是个反复无常、争权夺利的小人，诸葛亮死后，杨仪自以为功大，应当代诸葛亮把持朝政。他平日处事在达不到自己目的时，便怨愤形于声色，叹诧之音发于五内。杨仪后来终于暴露了他的狼子野心，他对费祎说，王者垂降王末之际，吾若举军以救魏氏，处事宁当莫度如此耶？令人追悔，不可复及。事实证明，真正想叛反的是杨仪，只是当时时机未到。诸葛亮临死前指定的继承人是蒋琬而非杨仪，杨仪以不正当的手段窃取大权后杀害了魏延，并且夷灭了魏延三族。一代名将魏延为蜀汉事业征伐一生，功勋卓著，却惨死于权臣之手，留下了蜀国历史上最大的冤案。而智绝一生的诸葛亮却始终没有看清叛贼杨仪的真面目，给他穷极一生打造的蜀汉政权造成了巨大的创伤，也加速了蜀国的灭亡。纵观中国历史，廉颇蔺相如将相和的故事之所以传为千古美谈，说明了将相不和、文臣和武将争斗是中国封建政治的常态。文武不和在三国时代也是屡见不鲜。就蜀汉政权为例，诸葛亮和关羽、魏延不和，刘巴与张飞不和，彭样与马超不和，文臣卿是五人由来已久。诸葛亮用人与曹操有很大的不同，曹操重才，所以曹操手下人才济济，各显其能，诸葛亮重德，充其量只能使用二流人才。况且诸葛亮所谓的德，更大程度上是以是否忠于他来衡量的，所以他驾驭不了像关羽、魏延这样的一流人才。由于他不善于培养人才，造成了蜀中无大将、廖化当先锋的人才凋敝的局面。由于他对谁都不放心，事必躬亲，累得心力交瘁，最终病逝五丈原。五虎将之后，魏延成了蜀国仅存的一员大将，一直奔走疆场，杀敌立功，对蜀国忠心耿耿。诸葛亮不仅没有好好的用他，还处处的压制他、迫害他，以至于最终被权臣所害。后人有诗纪念魏延，谁信魏延生反骨，修言诸葛一千秋，复藏韬略成孤化，
胸有骑兵难共谋，六出祁山非国恨，一刀剑阁是私仇，中间取直应虚变，自古英雄泪空流。名将魏延之死是一场将才毁于权臣的悲剧，也是蜀国的悲剧，这个蜀国政权中最大的冤案，留下了历史的慨叹。